李齋先生下邳，三父往體以謝。宋·陳喜。有客好攜毒，西來至赤水。外附炎炎氣，內存溫歲美。當年楊天惠，誇大不絕此。解後段是指，即知殊可喜，卻邪乃素心。調中古無比，世養大醫王。文莫之朝事，二子願託身。父湯任驅使，兄連為摩魯。顯前護須毀，病魔擊退射。而賢得安慮，免賞畜牛收。漏哉子韓子，既非名願制。缺疾無抽理，一念為生因。百拜額家子。